继菲律宾外长马纳罗近期表示，菲方愿意重启中菲南海油气联合开发谈判之后，菲总统马克思接受美国媒体采访时再次明确提及这一意愿。值得注意的是，马克思此次表态是在他出席联合国大会并与美国总统拜登会谈之后。分析指出，菲律宾等东南亚国家再次用行动表明，与中美展开平衡外交及合作才最符合本国利益。上周五，在纽约参加第77届联合国大会的菲律宾总统马克思接受美国彭博社采访时表示，虽然中菲之间仍有分歧，但菲方有意重启同中国的南海石油和天然气联合开发谈判，以扩大其能源来源和多样性。马克思还表示，在南海地区已经有一些成功的例子可以借鉴。他承诺加强中菲关系，这对于两国都是有利的。We continue to explore. Perhaps there can be other ways that we can do it. There have been examples around the region. 中菲之间关于南海油气联合开发的谈判几经反复。2020年，双方重启了自2014年后暂停数年的相关协商。今年6月，时任总统杜特尔特卸任前夕下令停止相关谈判。但2个多月后，随着马克思的上任，新任菲律宾外长马纳罗透露，菲方有意愿重启这一谈判。针对这一问题，中国外交部发言人汪文斌此前曾指出，中菲两国开展海上油气共同开发，是在不影响各自涉海立场主张的前提下，妥出两国海上分歧，实现互利共赢的正确道路。两国政府签署关于油气开发合作的谅解备忘录，并在此框架下积极开展谈判，取得重要进展。中方也希望是采取搁置争议、共同开发的原则，可能还是要经过很多的磨合磋商，才能将谈判来继续下去，取得进展。过去几年，在中国与南海相关国家的共同努力下，地区局势总体稳定可控。然而，一些域外国家始终借各种机会兴风作浪。上周四，美国总统拜登与菲律宾总统马克思在纽约联大间隙举行首次会面。这也是两国总统自2017年以来的首次面对面交谈。In addition, I expect we'll discuss the South China Sea. 拜登在开场白中开门见山，表示自己希望好好谈谈南海问题。不过，外界注意到，马克思在回应中对美国大加赞赏，却并未提及南海。他还特别强调，菲律宾希望维持地区和平。But the role of the United States in maintaining the peace in our region is something that is much appreciated by all the countries in the regions and the Philippines especially. And the guiding principle of the Philippine foreign policy is to encourage peace. And I hope that we will be able to discuss further the roles that our two countries will play together and individually as we continue down that road, maintaining peace. 据白宫透露，双方在随后重点讨论了南海局势，并强调要和平解决争端，维护所谓南海航行自由。拜登重申，美国对菲律宾的防卫承诺坚如磐石。有分析指出，一段时间以来，美方屡屡以所谓南海航行自由等向中方发难。随着美国印太战略的推进，作为军事盟国，菲律宾将继续受到美方的施压。但南海局势当前的制衡结构不太容易因为美方几句表态就被打破。马克思本人正式就任总统后，曾多次表示将延续前总统杜特尔特的南海政策。7月，他在接待应邀访菲的国务委员兼外长王毅时说，南海问题不是菲中关系的主流，不应限制和妨碍双方合作。此后不久，马克思还指示交通部就中国援建菲律宾的铁路项目重启谈判。据中国商务部数据显示，今年前7个月，中菲双边贸易额同比增长12.4%，快于同期中国对外贸易的平均增速，以及中国与东盟贸易的平均增速。中国已经连续6年成为菲律宾最大贸易伙伴。从目前看，马克思政府在处理与中美之间的关系时，策略非常明确。一方面，在经济上加大对中国的依靠及合作，尤其是对中方加大其基础设施的投资抱有很大期待。另一方面，在军事安全上加大对美国的依赖，特别是对美菲军事合作开绿灯。从那个马克思本人来说呢，他可能比他的前任杜特尔特这方面会更灵活一些。杜特尔特可能他本人有一些过去历史上的恩怨呀，然后还有他本人在这个国内禁毒问题上，一直是备受美国的批评。
然后一直也是践行了他永远不去访问美国的这么一个承诺。那马克思相对来说他就会这方面的包袱少一些，所以他肯定之后还是会在中美之间保持一个比较灵活务实的一个平衡的态度。此外，拜登与马克思这次会晤中还谈到了乌克兰局势。拜登表示感谢菲律宾在俄乌冲突问题上同美国站在一起，但实际情况并非如此。外界注意到，在与拜登见面后，马克思接受彭博社采访时透露，就购买燃料等关键大宗商品，菲律宾正在与俄罗斯进行磋商。Now maybe we need to approach Russia and say that maybe they can loosen up and provide us with some fuel. Are you having those conversations with Yes, Russia? we are. We are having conversations with as many possible suppliers or potential suppliers. When could we see those supplies first? Pretty soon. We're coming close to some agreements. 当记者问到美西方对俄罗斯的制裁是否会影响到菲律宾，马克思回应称，国家利益更为重要。Do the sanctions against Russia, given the invasion of Ukraine, worry you? In our terms, the political side of it has been, of course, a little tricky. But nonetheless, the national interest comes first. 俄乌冲突爆发后，东盟成员国内部反应不一。除新加坡持有明确的谴责俄罗斯的态度外，其余国家均持模糊的立场。东盟曾发表联合声明，仅呼吁冲突双方停火。这10个国家的这个政治制度、文化、历史传统等方面的差异还是比较大的，一直是秉持一个独立自主，并且在大国间平衡的这么一种外交的原则或者是政策吧。而且乌克兰危机对这个东南亚国家也就是没有安全上并没有带来直接的威胁，但是也受到了一个很大的冲击，特别是在能源和粮食安全这些方面，特别是像越南、缅甸、老挝、柬埔寨这些国家，与俄罗斯的合作都是很密切，包括能源、武器进口也很多。菲律宾总统马克思正寻求恢复与中国的谈判，联合勘探南海油气。您是如何来看待这一举动？中菲就石油和天然气进行联合勘探，那么在2018年呢，就签署了谅解备忘录，这个为在这个南海联合这个油气勘探的这个谈判奠定了一个框架。中菲呢开展海上油气共同开发有一个重要的前提是不影响各自涉海立场主张，就是呢比较纯粹的这个油气勘探。但是今年6月呢，菲律宾这个杜特尔特政府呢率先提出终止了共同开发的合作谈判，理由呢是受到这个菲律宾宪法限制和主权问题。这很显然呢，菲律宾方面把涉海立场附加进来，使他们呢率先违约。现在呀，这个马克思上台当了总统，一直呢想找到与中国解决冲突的方法，所以呢重新提出呢要恢复与中国的谈判。但是呢，马克思的说法呢仍然没有达到这个中菲两国2018年的约定条件。他呢还需要强调合作勘探呢不影响各自的涉海主张。中菲呢能否合作的另外一个要素是，这个菲律宾呢要对台海问题呢有更加明确的立场。虽然菲律宾呢重申了坚持一个中国的立场，但是呢也宣称，要是中美因为台湾问题发生冲突，那么菲律宾呢会为美军开放军事基地，这呢是不太让中国满意的。不过呀，从今年7月份王毅外长和马克思总统的会谈看呢，中菲两国共同勘探这个油气资源的前景呢还是比较乐观。马克思说呢，中菲两国应该暂时搁置争议，以换取和平的局面，抓住同中国合作发展的机会。那么王毅呢也强调，中菲合作呢远远超越海上分歧，不能呢让具体的分歧定义两国的关系，不能呢让个别争议干扰了两国的合作。那么由此来看呢，中菲合作这个勘探油气资源呢还是很有可能的。这呢也可以写就一个两国间呢虽然存在分歧，但仍然可以把合作发展摆在优先位置的案例。